大家好，我是维玲阿姨。今天我们来做苏芙蕾松饼。苏芙蕾松饼呢，还是比较容易扁塌，所以出炉之后要赶快的享用。如果你不想要它扁塌的话呢，你可以在蛋白糊里头呢加1勺的玉米淀粉，可以让它比较不会扁塌。而且你也可以用这种烘焙纸让做成一个模具，让它比较成型。但是这样的口感呢，就会比较像蛋糕。我个人呢还是比较不喜欢用模具，因为我觉得不用模具做出来的 pancake 呢比较蓬松柔软。
舒芙蕾 pancake 煎好之后，还是要赶快享用，不然它还是会扁塌的哦。Enjoy！ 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视频，请帮我点赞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